好，那我今天要介绍的是这个 Berliner DB。 那这个系统各位有听过是很正常的，因为这是我们自己写的一个资料库系统。对，那这个系统它主要 focus 的点就是在于说它是一个 tutorial 导向的一个系统，就是说它是为了让各位去理解说一个 database 里面的细节是怎么样运作而撰写出来的一个系统。那等一下我也先就是跟各位解说一下一些基本概念，所以我这时候会比较一个入门型的那个，所以他会讲解一些简单的概念这样。然后接下来会带一些就是在我们系统里面的像这些 database 的东西是怎么样在我们系统里面去实作出来，然后它是怎么样进行的这样。然后还有实作这种系统的时候，你需要考虑什么样的问题这样子。好，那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林玉山。对，然后你在网上的时候可能会比较容易看到这个名字，就是 SAP 这样子，这是我在网上使用的名称。然后听说 Costco 都要放猫嘛，所以就放了一个大头贴。这样，你们在网上应该也会较常看到我的大头贴是长那样子，就是因为我比较害羞，比较不敢秀脸出来。好，那我现在是在这个清大的资工系里面的 Database， 就是念这个博士班这样。然后主要的研究题目是 Database， 对，就是在写 Database 系统。好，那如果你们想知道更多关于我资讯的话，你可以到下面那个网址，非常好记，就是 sap.gov， 然后就可以看到我的个人资料。好，那首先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呢，你们觉得为什么你们应该要了解这个 database 里面内部到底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呢？好，首先在这回答这个问题之前呢，我们先看另外一个东西，就是你们知道现在全世界前十大有钱是谁吗？分别有哪些人？好，那我帮你列好，就是这四个人，对。然后这四个人，不知道各位大家认识几个人？我大概只认识比尔盖茨跟那个 Mark， 就是第五个 Facebook 的创办人。对，那其他可能都不认识。第九个你应该要认识，他就是写在港大的出身的，变成第九个。哦，对。所以，我们这时候如果把他们的 conference， 他们的 company 列出来的话，你就会知道他们是谁。对，你就知道这些人。你就知道这些人是这些公司的老板，所以你就知道说，哦，原来这是这个公司的老板，那我知道这个是谁。好，那为什么列这个呢？因为在这十个有钱之中呢，有四个人他们的这个科技公司呢，背后都有一个很大的 database 系统，或者是呢，他就是自己在研发这个 database， 像 Microsoft 跟那个 Oracle 他们是做 database 公司嘛，然后 Amazon 跟 Facebook 的话，他们有这个全世界最大的这个 database cluster， 像 Facebook 也有那个全世界最大的那个 MySQL cluster 这样子。那这就代表说什么呢？代表说其实像这些有钱公司里面，database 其实是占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地位，对，所以他才有办法就是把这些公司推到这么前面。然后他们也是有这种系统，就是在背后默默的工作，所以他们才有办法就是赚那么多钱。对，那这个为什么你们要学 database？ 那你可能会想说，啊，我又没有公司，这干我什么事？对，那也许你可能有考虑要当 DBA 嘛，对，就是做这个 database 的 administrator。好，那这边给各位一个资讯，就是在去年的时候，美国 DBA 的年薪的中位数呢是14000多美金。那各位看到这数字可能没有概念，所以我帮你换成了台币，对，大概是256万这样左右。那其实你看这数据就蛮多的，因为只是中位数，也就是你在前面的话可能会到300-400万这样子，所以其实当 DBA 是一个还算是一个不错的事业，就是你可以赚很多钱。好，那你可以想说，那我知道 database 里面怎么运作跟 DBA 有什么关系？就是如果你知道 database 里面怎么运作的话呢，那你就可以知道说你要怎么去好你的系统，因为像如果你不知道 bug pool 什么东西的话，你就不知道把 bug pool 调大怎么用，那你不知道 join bug 跟 solve bug 又是什么东西，然后你就不知道这两个东西要怎么去调，然后什么 lux 那种东西，那我也不知道什么。然后这样你没办法去调那些参数这样子，所以如果你都了解的话呢，这对你在 tuning 上面会非常有帮助。好，那你可能又想说，啊，我已经有一个写 code 的工作了，我也不想做 database， 那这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对，好，是这样子，就是就算你今天做不是 database， 那你这个东西，就是你今天看到我这些东西呢，其实也会对你有帮助。那怎么说呢？这样讲，就是Database 呢，它其实应该说 DBMS， 它是一个非常复杂而且高度优化的一个系统。那基本上呢，如果你了解像这样的系统的话，你把里面所有东西搞清楚，那你以后遇到类似的系统，像是 OS 或是更复杂的那种大型系统的话，那你会有一些概念，就知道说，哦，我现在要从哪里，该先从哪里开始看，
或者是呢这些东西之间互相是怎么运作的。那你可以知道说在考一种大型系统的时候呢，每个 component 之间可能会需要考虑什么样的事情，对，然后你也可以学到一些 architecture 的技巧这样子。好，那我这边就引用一句这个 Andy Pablo， Andy Pablo 是那个 Michael Stonebreaker， 就是那个 Postgres SQL 的创办人的学生，对，然后他们2007年的时候还有合作写一个叫 HSQL 的系统，然后他现在在 CMU 教书这样子。那他在他的课堂上讲了一句话，就是说如果你会写 Database 的 code 的话，那基本上你什么东西都会写，对，就几乎什么东西都会写。对，所以你就知道学 database 其实是对你在写 code 上面是很有帮助的，无论你未来是做 database。好，那你也有可能直接跟我一样，像是我这种就是对所有事情都有兴趣，所以那你就来这地方了。对，所以我们今天就要讲一下，就是 database 里面发生一些事情的细节。好，那你可能会对这些问题有感兴趣，像是一个 SQL 在 database 里面是怎么执行的，然后呢？为什么很多个 user 他们在同时下 query 的时候，东西还是会保持正确？然后为什么大家是爆炸的时候还可以恢复原状？对，它当然不是真的爆炸，就是像断电之类的这种状况发生的时候。好，那这是我接下来就是演讲的 outline， 就是呢，刚刚我们讲的是 motivation 的部分，然后接下来会稍微简单介绍一些 RDBMS 一些基本概念，然后介绍一下在我们系统里面的 query 的一天它大概是怎么进行，然后还有一些就是在写这种系统的时候，你会需要考虑的一些问题，还有一些挑战。那最后介绍一下我们的系统，这样子。好，那首先先问大家一个基本问题：一个档案系统跟一个 DBMS 之间是差哪里？就是为什么我们不把所有东西全部都写成一个档案，然后或是存了很多个档案就放在档案系统里面，然后用那个什么右上角搜寻功能去搜寻它的？对，为什么不这样做，然后用 database？可以讲解，哈哈，这样我自己有个错单，对，让我有点想写 database。好，不过我现在就要写。好，那这边给各位几个参考答案，就是通常就是 database 在 answer query 的速度会快很多，就是你在 search file 的时候，你要花很久时间才能找到你要什么东西。那你在 database 里面的话呢，你 answer 一个 query 的时间可能都是数毫秒升到数微秒的速度，就可以找到你要的东西。那一般 SQL 就没办法做像它那么快。然后，通常就是 query 在这个 database 里面是可以 concurrent 执行，就是很多人可以，就像我刚刚讲，大家都可以各自下各自的 query， 然后同时执行，得到他们的要的结果这样子。然后还有它可以自动 recovery。不过像是现在原先很多 database 他们也有做到就是可以 recovery 的功能。那当然 database 还有提供一些其他好处。那什么是 RDBMS 呢 ？RDBMS 的全名就是 Relational Database Management Systems。那你会看到它的名字里面，就是除了 database 之外，还有包含一些其他的词，所以就可以知道说它其实不是只是一个 database， 它也包含了一个 management system 在里面，就是一个管理系统。对，所以当今天你听到别人跟你说这个，我在写 database 的时候，你就知道说这个人一定对这个东西不懂，对，你应该要叫他 DBMS 这样才对，因为它也包含了管理系统。好。好，那 relation 通常指的就是 relational model 嘛。那这边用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就是跟各位介绍一下，就所谓的 relational model， 这个大家应该都略懂了，所以我应该也不用讲太仔细。所以像这是一个 table 嘛，就是它通常会把 relational model 基本上就是把资料 model 成一个个 table 的样子，所以这个 table 就会有，这个 table 就会叫做 relation， 然后呢，它就会有所谓的 schema 部分，就是上面那个代表这个每个 field 是什么意思，然后还会有很多不同的 rate， 就是这样一条一条，那或者会叫做 row 或叫 tuple 这样子。然后在 schema 的部分呢，就是会把每一个 view 上面的那个东西称之为 h， 对，然后就代表说这个东西它到底存的是什么 type 啊，或者是它的名称是什么这样子。那你就可以看出，其实 relation model 非常简单。那为什么大家要 relation 呢？就是因为你看我刚只花大概不到一分钟就解释完什么是 relation model， 所以它基本上就是一个很好懂的架构。那再来就是它很容易，就是可以把它转成容易存在 disk 上的形式，所以也会很好管理。然后最重要一点就是呢，有 SQL。那 SQL 是一个可以写的很复杂的 query。那你们应该有看过，就是那种什么 nasty query 啊，然后写的肉肉的，然后还藏到不知道什么地方去。然后那种 query 都可以在就是这种看起来非常简单的 table 上面执行，对不对？所以在这么简单的 model 上面就可以执行这种复杂的 query。那这也是 relational model 会 popular 的一个其中原因。
好，那 C 国的话，这个应该不用解释，这边我想大家应该都有用过 database 嘛，所以都知道 C 国是什么东西。那这边只是举个简单的例子，就像这边有个就是刚刚那个 table， 然后我可能要根据某个名词去查它的 values， 然后就可以得到那个对应的结果这样子。好，那接下来讲一下 transactions。transaction 的话，这个就不一定每个人都知道，因为就我所知，我朋友里面好像几乎没有人知道什么是 transactions。对，所以就要介绍一下。好，那 transaction 的话，它是一个基本上 RDBMS 里面都会有的东西，然后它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工具。那假设你今天想要做这样的事情，就是，这个红人呢，红先生，对，红先生，他想要传资料给这个人，他想要把转账给蓝先生，对，那转账的过程呢，其实是分两个动作嘛，就是我把红先生的钱减掉，然后再加到蓝先生的钱那边，对不对？像他现在转100块，所以我就先下第一个 C 过，我把他红先生的钱扣掉100块，然后再把蓝先生的钱加上去。那通常这样的动作，我们会把它包成一个 transaction 去执行。那所以所谓的 transaction 基本上就是它会里面会包含多个，它可以包含多个 C 过 query 在里面。那为什么会想要用 transaction？ 它有什么好处？那主要是因为 transaction 有提供 ACID 的保证，对，就是酸，好，其实不是酸奶，这不一样的意思。对，它是四个东西的缩写。好，那ACID 是这四个东西的缩写。那我们来稍微看一下这四个是什么东西。首先，第一个就是 A 的部分是这个 atomicity 吧？对，我不相信高音念错 atomicity。然后它所代表的意思就是 all or nothing， 就是全有或全没有。那什么叫全有或全没有？就是你今天一个transaction在执行的过程之中呢，可能会有这三种状态。第一个就是你没有去执行它，然后第二个就是它执行到一半，然后再来就是它跑了。那所谓的 A 的意思就是说，transaction可以保证你一定是最左边或最右边的状况，不会是中间的状况，就它不会执行到一半，然后就全人就断掉，然后就只有前面的那个人钱被扣掉了，然后后面的人想没有加进去这样子，等一下就100块消失在空气中了，对，这是所谓的 transaction， 在 A 上的保证。好，那 C 的话呢，指的是 consistency。那 consistency 的话，它是表示说，你今天这个一个 transaction commit 的话呢，那资料在 database 里面会保持 consistent。好，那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例如说，你今天可能定了一个 rule。我希望呢，就是在 database 里面所有人的 balance 的钱加起来应该是10000块。那在这个全执行的过程之中呢，钱就少了100块，对不对？现在变成900块。那在这个情况之下呢，我们就叫做 inconsistent， 就是说它的资料呢有暂时性的，就是呈现一种不稳定的状态，然后中间的东西不见，然后要等到这个全执行完了之后呢，这个东西才会变回稳定的状态。那重点是在于说，这个东西不能让其他全职员看到，就是你今天一个全职员执行到一半的时候呢，你不可以让其他全职员看到你的东西不见，你必须要防止别人看到你的资料是处于这种 inconsistent 的状态。那这就是这个 consistency 要保证的事情。然后再来就是 isolation。那 isolation 的话，它的概念是这样子，就是如果今天有三个全职员在执行，他们是 concurrent 的，就是他们同时在跑这样子，可能用三个 core 在跑这样。那他们执行完的结果呢，必须要等于，就是他们三个依序执行，例如说 T1、T2、T3 这样依序跑下去所得到的结果。那这个叫做我们称之为 follow 某种 serial order。对，那它也不一定要是这个顺序，它可以是 T3 在前面 ，T2 在中间，然后 T1 在最后。那或者是也可以 T2、T1、T3， 就是它，可是它一定要 follow 某一种，依序执行的结果。对，那这个我们又叫做这个 serializable 的 isolation。对，那你听到我这样讲，你就会发现，其实有很多种，就是 isolation level 就会很多种。那这常见的四种，就是有 read uncommitted， 然后 read committed， repeatable read 跟 serializable 这四种。那他们就会有不同程度的保证。那通常越下面，你全程用越下面的 isolation level 去跑的话，速度会越慢；然后用上面跑的话，速度会越快，这样子。因为它保证越多，它就要做越多事情去防止这些事情，就是那些坏事发生。那例如说有什么样可能会发生的坏事呢？例如说 dirty read 的话，就是你可能会 read 到呢，人家还在读写中的资料，就其他学生还在读写中的资料。然后 non-readable read 的话，就是今天全程跑两个 query， 相同的 query， 可是可能执行出来的结果不一样。
然后 Phantom 的话 ，Phantom 就比较难懂，就是如果今天下一个 range query， 然后今天刚好有人 insert 的东西或 delete 的东西到你的 range 里面的话，那你执行出来结果会不一样。就是如果你执行那两次 range query， 可能执行出来就不一样。那 secure range 我就是保证说这件事情不会发生。那上越上面就是越容易会发生这件事情这样子。那PostgreSQL 还有提供一种叫 snapshot isolation label， 那这个东西是因为它使用的是一种叫 multi version 的 configure control 才会有这种东西诞生。那在这边就不包含在我们的主题里面，所以我就不细讲。那边讲个小八卦，就是 MySQL 的 InnoDB 呢，预设是使用 repeatable read， 就这个，所以呢，它有可能会发生这种。这个就是各位在写 code 的时候可能要注意的事。那这边就会产生一个疑问了，既然它都预设是这个，那为什么还要用 serializable？ 就真的会有人，会有人用这个东西吗？根据今年的那个。Sigma Conference， 它是一个 database 界的在 research 领域上最顶尖的 conference 这样。那他们有一个演讲提到说，就是其实大部分人都只用 recommitting 的，几乎没有人在用 serializable， 真的就几乎没有人在用。那所以其实好像也不太需要那个吧考虑这件事情。那个演讲的主题叫做，就说我们到底在浪费我们的生命做什么事情，然后根本就没有人 care 我们的 research 这样。还蛮有趣的，各位可以看一下。也是刚刚那个叫 Andy Pavlov 的那个人讲。好，不过呢，如果你设了一些太低的 isolation level 的话，可能会有一些 security risk。对，那这个就写在另外一篇，也是同个 conference 上发表的 paper， 叫做 ACID Run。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好，然后再来是这个 durability 部分，就是 D 的部分。那 D 的部分它其实概念很简单，就是说你今天transaction 都有commit，那你就要保证东西存起来。所以一般来说，你的电脑，database 的 DBMS 是插的这个插头。那如果它突然被人踢掉了，超不小心啊，被人踢断，然后就那个电脑 shut down， 然后你把它重新启动的时候呢，理论上所有的资料呢都应该，所有 commit 的资料呢都应该有办法回复回来。对，那这就是这个第一保证的事情。所以你们现在应该大致了解这个 ACID 的概念。对。那我们等一下会再来回来看这个 ACID。那我们先看一下，就是在我们这个 Vanilla DB 这个系统里面呢，我们会去怎么样去执行一个 query。好，那这是我们等一下会用的例子，就是我们有两个 table， 左边就是刚刚看到那个 account table， 然后右边呢是那个另外一个 table， 它代表说左边这边的人他买了什么样的股票，对，就是会有股票 ID， 然后他买多少，然后什么时候买的这样。然后今天我想下一个 query 是像这样，就是我想找一个人，然后他有超过3000块的钱，然后呢，同时呢，他最近又买了股票，最近至少买了一张股票，那这个最近指的是要大于9月1，大于等于9月1号这样子。好，那相信聪明的各位应该很快就已经想到 SQL 怎么写了，对，那这边就是一个范例，大家展会像这样，就是从这两个 table select， 然后下面会有三个 constraint， 就是 ID 要跟 buyer 相同，或者是你可以用 join。 对，那我们这边写的比较简单一点，就是不把那个 join 扯进来这样。然后那个 balance 要大于3000，然后时间要大于等于9月1号这样。好，那把这个空呢，就是写进实际上写程式码去执行的话呢，就会大概长成这样。那这边是以这个 JDBC 当做范例去写。那我们今天主要看的是这个部分，就是中间在执行这个 query 的部分，这样子。那顺便稍微讲一下，就是一个小八卦，不是小八卦，就是小细节。在这上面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有做一件事情，是我们把那个 auto commit 设为 false。那设为 false 的原因是因为这样，就是事实上这个 transaction 这其实没有必要了。不过在JDBC 里面的话，你预设你每执行一次 query 的时候，它就 commit transaction。对，所以如果你今天想要去使用 transaction 这个功能的话，你想要自己去控制什么时候 commit， 那你就要把那个 auto commit 给关掉。那这样的话，你才能够去决定说这个 transaction 的范围是大到哪里去这样子。那什么时候应该 commit 这个 transaction？ 好，那这是这个 query 的一天大概流程。对，那我们就来逐步拆解。好，首先这个 SQL 呢进到我们的这个 Vanilla DB 之后呢，第一件事情是我们会先做所谓的 tokenization， 就是先把
它依照一些可以分的部分，比如说像空白或是逗号这些东西，然后把它拆解成很多的部分，然后变成一个一个的 token。然后再来呢，我们会去做词法分析，就是去看说它里面的每一个字呢，分别是代表什么，这是属于哪一类的字词。例如说，像它这个时候可能就 identify 出这三个东西是 ID， 就它代表说 database 里面的某一个 field 或 HQ 之类的。然后呢，它可能就会再看出哦，这些东西就是后面的3091号，这是 constant， 就是它代表的是某一个 value。然后还有 and 跟往下，and 跟 if 那些东西，它可能是这个 keywords， 那它会有助于就是判断说这个语法是什么。好，那做完这样的词法分析的动作之后，接下来的工作就是要做 passing。对，那 passing 也很简单 ，passing 基本上就是呢，我们定好了一个 rule， 就是有点像 find state machine 这样子，我们定了一个连续的 rule， 然后它就去检查是不是符合这个 rule 这样。所以，例如说，这是一个简单版本的 pass， 就是我就从最开始的地方检查，然后看哦，我是不是先遇到 state， 如果不是，我就丢 exception， 就说你写错了，然后再看是不是遇到一堆 ID。如果是的话，就往下看是不是 from， 然后看 tender ID、where ID， 然后下面再做这个 constraint 检查，就是大于等于，然后 constant， 然后遇到 end or 的话再回来这样子。对，那基本上 pass 就很简单。但是我们在写的时候，我们有稍微用了一些小技巧，所以这个到时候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看我们的 source code， 你就会看到，其实这个地方，因为事实上一个 SQL 的可能性有很多种，所以如果写的不好的话，你可能会把那个 pass 写得很废。那我们用一些小技巧让它变比较小一点。好，那 pass 完之后你就得到一包资料，就是我就知道说这个 SQL 要干嘛，就它的目的是什么，然后它到底要做什么事情。好，所以下一步会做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Vanilla DB 就会产生一个东西叫 branch tree。对，那什么是 branch tree 呢？像上面这个 query 的话，它可能就会产生一个像下面这个东西的 branch tree。对，这是一个 branch 的翻译。那这个 branch 呢，它会包含就是很多东西，然后你会发现最下面的东西就是我们的那两个 table， 然后它会一步步的从下面开始往上组合出我们要的结果。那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就是它是怎么进行。那在这之前呢，我先就是稍微跟大家提一下，就是这些东西呢，在学术上我们称之为 relational algebra。所以如果你们对这东西有兴趣的话，你可以搜寻这个字。那你就在 Wiki 上看到一堆不同的这个 relational algebra 这样。好，那这个 branch 怎么执行的？那在执行的时候呢，你会通常 database 会做个动作叫做 open scan， 就是把这个 branch tree 变成一个 scan tree 这样子，然后再去执行它里面的东西。那它执行的顺序是从下面往上执行，所以一开始的时候，下面会有两个 table 嘛，就是我们刚刚一开始看到两个 table 的资料，然后。再来，他会做预设这个动作。预设这个动作是什么？就是 cross product。cross product 的意思就是他把里面的每一行资料的左边的每一行资料跟右边的每一行资料做对应，然后找出所有的排列组合，然后把它变成一个超级大的 table， 就是这样。对。然后，所以就可以从蓝色下面蓝色的部分得到上面绿色那个 table。然后再来呢，有了这份资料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再往上跑。然后做这个动作，那这个动作叫 selection， 就是它会去从这个超大的 table 里面的，根据我们的条件去 select 出，你想要找的那份资料，所以就会得到红色的那份东西。然后最后会再做一个 projection 的动作，那就是把下面的这个 table 里面的资料呢，就是选出我要的那个 field， 像我们这边要的 field 是 name 嘛，所以它就会把其他资料砍掉，然后只留下念这个 field 上。好，那实际运作，实际上这个 code 怎么写的呢？你也可以看我们的资料库系统，就是里面都有写这些 code 运作的细节这样。那有兴趣的话，你可以自己研究看看。那这边你可能就马上发现一个小细节，就是这个 branch 哦，我刚刚有个动作很浪费时间，就是我们产生这个绿色 table 的时间，就是我们刚刚是跑所有排列组合嘛，然后去产生出这个超级大的绿色 table。那你的那个左边跟右边假设各有100个 record， 那你就要产生100×100、10000个 record 的一个大 table， 对不对？那你就觉得照下很浪费时间吧。那其实有些动作是可以变快，例如说你就会发现像这边做了一个 selection 动作嘛，我们其实可以把
一些 selection 动作移到下面执行。例如说变成像这样子，这个，对，好，它就可以变成像这种分区。那就是我在这边就先做一层 select， 然后 select 出就是 balance 大于3000资料，然后这边也做一层 select 出 time 超过9月1号的资料，然后再做 cross product， 然后再做最后一个 select 就是 match 两边的 ID 这样子。对，所以这边你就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 parent tree 并不是唯一的，就它并不是说一个 query 就只能产生一个 parent tree， 它可能会产生很多种不同的 parent tree。那这边就会有一个东西叫 parent， 对，它的工作就是去看说。哪一个 parent tree 呢？他要尽可能找一个好的 parent tree 出来。那这个东西又叫做 query optimizer， 对。那这个名字可能各位就有多少听过这样子。那他的做法基本上大致就是他们会去在你 update 资料的时候收集一些 statistic， 然后把这些 statistic 呢用作他们在找 parent tree 的时候一些依据，然后去算说在执行这个 parent tree 的时候可能需要花多少 cost 这样子，然后找一个 cost 的最低值。那这边就有很多不同的做法。然后在我们的系统里面，我们目前 implement 了三种做法，就是一个是 predefined 的方法，就是我们就是照预设好的方法去组，然后组出一个可能很烂的 tree 这样子。然后第二个是我们有一个 heuristic 的方法，就是像我们刚刚知道 selection 的影响，所以我们可能就是看到可以就影响。然后第三种呢，则是一个叫做 single style 的做法，那它是1990年之前的时候，一个叫 single 他提出来的一个 optimizer， 对。哦，没有问题。好，我知道有没有可能讲。好，那这边讲个小技巧，就是你要怎么知道你的 database 用了什么 print 呢？其实刚刚前面有一个讲者有提到那个怎么看你的那个 print， 就是用 spread 嘛。对，你可以用下 spread 的指令去看你的 print 到底长什么样子。所以呢，这是 PostgreSQL 里面的范例，就是我在 PostgreSQL 上面漏了刚刚的 table， 然后我就在我的 select 动作前面加了 spread 这样子，那它就会 PostgreSQL 就会像这样子列出，说，我执行这个 SQL 的时候呢，我会用什么样的 parent tree 去执行它，像这边你就可以看到，它会先把 start history 啊做一个 filtering 的动作，然后会也会对 account 做 filtering 的动作，然后再把它做 hash join 合起来这样子。那 hash join 的条件就是会去 match 那两个 ID， 所以你可以通过这样的方式去看到你的 query 在 database 里面是怎么被执行的。那 MySQL 我稍微试一下，可是因为它跑出来的东西不是 query， 所以我就没有秀。好，那在 MariaDB 我们也有提供类似的功能，这个我也不要 demo 了，可是我看 C 好像开够，就没有 demo， 我就直接把结果秀给你们看。就是你也是一样。你可以下相同的指令，然后得到一个像这样的结果。那你就会发现这个东西跟我刚刚上面秀的第二个 print tree 是基本上是 identical， 就长一模一样。那只是中间的那个 product 变成什么 multi-buffer product print。那这个东西实际上你们也可以去，到时候后面的时候你可以把这个 code 把它抓下来过来看，那你可以得到像这样的结果。好，那讲了这么多，你们可能就会开始发现是。要用 query 讲才有意义嘛，就是因为你那个 query 要考虑很多不同的情况，那个考虑的情况可能会多到就是非常复杂，就是你的 query 的那个长度而已这样。那所以你的 query 就可能难写，那其他东西应该简单一点的嘛，对不对 ？Storage agent 什么的应该是 a piece of cake， 对不对？好，是这样吗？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写 database 的 storage agent 这个需要考虑的一些 challenge。好。那问题都来自于哪里呢？就是来自于 ACID 啊，因为我们要 support ACID， 所以事情就变复杂。如果你知道写什么 key value store 的话，事情通常不会那么复杂。可是有 ACID 之后事情就复杂很多。好，所以我们来各自拆解，来看一下，就是如果你要完成这四个功能的话呢，你分别要做什么事情？那第一个就是呢，我们要怎么样去保证那个 atomicity， 就是原子性。那刚刚还记得就是所谓的 A 的部分呢，就是all or nothing。就是你要就是全人全做，要么就是都没做，就它的效果都没有被 apply 在 database 里面。好，那这边就是需要一个东西叫做 logs， 就是木材，不是木材，这个木头，对，你需要 log 这个东西。那 log 是什么呢？就是它不是真的是木头，就是一个比喻而已，让大家有脑袋有印象。好，
如果是这样子，就是你今天在执行一个像刚刚那种transaction的话呢，通常呢我们会在 database 里面会把它记录成一条一条的那个 log， 就一条条的指令。那例如说像这边有写说我 update 了什么什么 record 的资料，那我这边就把它的旧的值呢跟这个新的值记下来，然后第二条也是做一样子。对，就是说你刚看到这个我修改 record 一，然后把它的值从3300改成3200，然后第二条就是把它值从2200改成2300这样。所以 database 就会做一个像这样的事情。那记这有什么好处？就是呢，如果你今天transaction执行到一半，像这样，然后我今天不知道哪里有毛病，就突然想要 rollback， 想要回去，我不想做。那这个时候transaction他记到这样的 log， 他就可以知道说，哦，所以现在想回去了嘛？那我就可以依照 log 从后面往前把 old value 设回去。对，所以 database 这边他就会去把你的，把你想你之前写那个之前的词呢，就是放回 database 里面，然后把它修改成原本的资料。那这样的话呢，你这个transaction执行的效果就不会出现在这个 database 里面。那这个东西就叫做所谓的啊，度量。好，那这边给各位一个小问题，你们觉得应该先改 record 还是应该先写 log？ 各位都知道，厉害，对，就是所谓的 write ahead logging。对，那刚刚其实三位讲师有提到，就是这个东西，就是有所谓的 write ahead logging 存在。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各位可以看我们的课程，我们课程里面有解释说为什么要做 write ahead logging。对，那因为时间不够关系，我就不细讲。好，然后。那好，我们现在保证了 A 了，那 C 要怎么做到呢？就是 consistency 的部分要怎么做到？在这边呢，你可以使用 LUT 这个东西。那先讲一下，就是不是唯一解，就是也有其他做法，像 PostgreSQL 就是用 Multi Version 去解这个问题。那在我们系统里面，我们是用 LUT 去做这件事情。那 LUT 是一个非常传统的做法，就是你在很多系统上都可以看到，很多 DBMS 都可以看到这种做法。那所谓的 LUT 呢，意思就是这样，就是你今天一个全人在写资料的时候呢，或是看资料的时候，他就会把他正在看或正在写那个资料 lock 起来，比如说像这样子，就是 transaction one 他在改这个第一条 record， 所以他就把当你的 database 找到第一条 record 之后呢，他就把第一条 record 的资料锁住，然后记录说现在 transaction one 有这个资料的 access 权限，然后 transaction two 呢他要看的时候呢，他就看不到，因为他就必须要等你 transaction one 做完，然后他才看到资料。所以你这样就可以确保说，你全人在执行的过程之中，别人不会看到你正在干什么事情，他只会等你事情做完之后才看到里面的资料。对，所以就不会有所谓的别人看到 inconsistent 状况这种事发生。那 lock 有很多种不同的 type， 那最常见就是上面两个什么 share lock 啊， exclusive lock。就如果你以前有学过 OS 的话，应该有听过这个东西。对，那 share lock 就是很多人可以同时拿这个 lock， 但是它当不有人拿了 exclusive lock 的话， share lock 就会被卡住。然后 exclusive lock 就是一次只能有一个人拿，然后它会挡住其他所有的 share lock。那还有一个进阶的东西叫做 multi granularity lock， 就是 MGL。它下面又会有很多不同的 lock， intention share lock 啊， intention exclusive lock， 还有 share with intention exclusive lock， 很常见。对，还有这种东西存在。那你想知道什么呢？就是我们课程有讲，对，所以你可以看我们课程。好，那别忘记还有那个叫 DLOG， 对 ，DLOG 就已经 OS 有学过，有 LOG 就会有 DLOG， 对，所以什么是 DLOG 呢？就是今天全世界万学生他们都握有一个 LOG， 然后这两个 LOG 呢是对方刚好想要的 LOG， 所以他们就会互相卡住对方，他们就等对方把那个 LOG 放掉，他们才能去 access 那个资料，但是他又卡在那个 LOG 上，卡在其他的 LOG 上，所以你就大家就等对方放掉，然后就。最后就是没有人会先放 lock， 然后你的系统就荡在那边，就不会动。所以你就要想办法去解这个 data。那以前 OS 有学，这边就是看各位 OS 有没有学好，对吧？如果你学好的话，那你应该就知道说，哦，就 algorithm 很多种嘛，就是有 data detection， 然后 avoidance 啊什么，甚至还有一些方法就是你可以直接避掉 data， 就是它在天生上就不会发生 data 这件事情。但是他们都会有各自的缺点，像是data free locking 的话，就是它不会动态的。重新排那个全线的顺序，所以就会导致比较常全线出现的时候呢，可能会造成系统效能的下降。然后 data detection 的话，就是它可能每天有一个很大的 wave of grid，
对，然后那个微博柜可能就是很吃笑的样子，对，然后就有很多不同的做法。那这个呢，就是在是一种这种 luck 的时候，你需要考量的问题。好，再来，你要怎么引诱这个 isolation 呢？那 isolation 就是我确保，我想要确保两个人在做事情的时候，我不会受到对方的影响。那其实你就会发现，你用 luck 也可以做到一样的事情。对，就是用刚刚的 luck 就可以从做到 C 又做到 I 这样。只是 isolation 又有分很多种，就是我刚刚看到什么 serializable 啊、repeatable read 啊这些东西。所以重点在哪里？就是我要怎么去 implement 服从这 isolation label。就是呢，你要去注意的一点就是在于说，什么时候该把 luck 放掉，然后什么东西该拿 luck， 然后什么东西不该拿。那例如说像有些全程允许看到人家个体资料，那意思就是说，我在拿那个资料的时候，我就不管人家有拿 luck， 我就直接看，不要理那个人的 luck。然后这样你可能就可以看到那些个体资料，然后你速度会比较快这样。但是缺点就是你会看到你想吃的结果。所以 implement 不同 isolation label 的重点就在于说，这些 lock 拿跟放的时机，然后里面拿什么 lock 这样子。对，然后这个东西其实非常复杂，它可以变得非常的复杂。有个我们那边有个很大的表，然后就记录做什么，每个学生在什么时间应该干什么事情。那个非常复杂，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也是看我们课程里面都有讲。好，再来是这个 durability 部分。那还记得 durability 要干嘛吗？就是我们要确保资料 commit 的时候存进 database 里面，然后爆炸的时候可以 recover 回来，对不对？好，所以你需要什么呢？你只需要一个东西，就是 disk。对，你只要需要一个 disk 就可以把，然后等每次 commit 的时候呢，或者 commit 之前，甚至我就把所有的资料全部写进。或者我在 update 的时候，就直接把所有资料全部写进 disk， 但是你很快就会发现事情就是 disk 很慢，所以这个资料你每次写的时候 update 都要写很久，好吧？所以你可能会需要一个 memory， 对，就是你要需要一些空间，一些 memory cache， 然后这边就会有什么的 buffer 这种东西出现，就 buffer pool， buffer 越大的话，它就可以 cache 越多资料，对。好，那 cache 之后呢，马上就会产生另外一个问题，他说，如果我资料还存进去之前，database 就爆炸怎么办？对，所以你为了要防止，你的目标是为了要让全程commit的时候只要存进一个稳定的地方，所以那你可以这样做，就是你就在 memory 里面，你就在commit的时候呢，把 memory 里面资料呢做一个 flush 的动作，就是全部写进 disk 里面。对，那这样的话就可以确保说你在commit的时候呢，那些资料都会在 disk 里面，然后你跟 user 讲的时候。你跟 user 说我的资料都 commit 的时候呢，就代表你的资料都已经存起来了，这样。好，但是这可能会造成你 commit 很慢，对不对？对，因为你 commit 的时候你要把资料从 memory 写到那个 disk 嘛，啊，如果你要写很多东西，那还要跑很久嘛，对不对？啊，所以可以想很多，对。啊，其实没用的，就是你在 commit 的时候，你可以不要 flush 那些资料 ，flush漏通常会比那些资料小很多，所以呢，这样的话就是可以增加你在 commit 时候的效果。对，那这个时候它如果爆炸怎么 recover 过来？就是 database 有种东西叫 redo， 就 repeat history。对，那它就是可以在 database 爆炸之后去重新再做一次那个 log 里面的动作，然后确保资料有恢复回来这样子。好了，那其实还有很多东西没有讲，就是你要怎么去把那刚刚那些 table 资料呢存进 file 里面，要怎么去管理？然后会有所谓的 free space， 对不对？你们 OS 学过，说 block manager 会有 free space， 然后呢 free space 要怎么处理呢？那才不会让那些 free space 越来越多的。然后如果你现在有 cache data 了嘛，所以你那些 cache data 你要怎么知道什么应该 swap 啊，放下去，然后什么应该拉上来，这样，然后这边就会有什么 buffer replacement strategy， 就是好像把 OS 那些东西又拉进来用。然后还有 index 嘛，对 ，index 是什么？能吃吗？对，就是那边又是另外一套故事，又要讲很久。对，所以我今天也不会讲，只是可以这边要跟各位说，就是这些东西全部拉进来之后，你要考虑的事情就会变非常的多。那 index 会有 index lock 的方法，对，他们 lock 的方法又是不一样。好了，所以这些就是你在做这些 database 时候，你可能需要考量的一些重点。那我们现在再回来看这句话，就是我们刚刚前面看过 ，Andy Powell 说的，当你可以写 database 的时候，几乎什么东西都可以写。
现在应该多少有点感觉嘛，因为你刚刚你光上写个第二遍就要考虑这么多复杂的事情，对，所以你现在你就知道说你最多学好的话，那你应该要定一个很会写，也不是很会写，就是至少你都可以了解大英系统跟大智慧班怎么样的事情。好了，那最后我介绍一下我们 Vernia DB 这个 project。那这是我们这个 project 的 logo， 那下面是我们的网址，就是你可以连进去，然后后面会有 QR code 可以上，这样。好，那网址是www.vernia.org。好，那首先这边可能会马上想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啊，为什么你要自己写一个 database？ 就是我们看连 open source 的 database 有那么多，对不对 ？Postgres、SQL、MySQL 什么？那为什么要自己写一个 database？ 那基本上是这样，因为这些 database 他们都已经做过高度的优化，像 Postgres、SQL， 刚刚就有一位讲者提到说，他发展时间已经什么三四十年左右，所以它里面已经做了很多就是高度的优化，而且写的非常严谨。那这种东西，你通常初学者下来看的时候，你就完全搞不懂那些 code 里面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就是看到说，哎，这边怎么会有这些 code， 然后看不懂那个，就是什么好像在做什么这个调整啊，什么然后拜登移动之类的，然后那个东西其实对刚开始看这些东西来说是不需要，但是他们可能会因为那些东西而绊住脚步这样。那所以我们的目标就是想要去写一个专门为使用，为新手来说很容易看懂的系统，对。那当然也有很多人写类似的东西啊，但是这些东西基本上都已经很久没有 maintain， 就而且很多人就过时，所以我们才想要说自己写一个这样的系统这样。那我们还有课程就是搭配我们的这个 database 去进行学习，所以像这种有课程跟 database 一起搭配使用的这种课几乎是没有，就我们所知是没有了，所以我们才想要自己弄这样的课程。好，那我们这个。Vernia DB 大概有三个 sub project， 那我们就快速说述一下。那首先，这个 Vernia Core 它就是我们的 database 核心 engine， 里面有 storage engine， 然后有 query engine 这样子。那它有什么特色呢？就是第一个很重要，它是 made in Taiwan， 这个 database 的所有的 code 都是由台湾人写出来，就是对，由我们实验室团队里面的人写出来，还包括我们老师也亲自下来写 code， 对，然后。再来就是它里面的东西基本上是 highly modularized， 就是它每个东西的工作都是分得很清楚，所以你看这个东西的时候，你就不用你在看里面的 code 的时候不用考虑外面的事情。对，那这可以帮助你，就是说你在看一个一个 module 的时候，你可以更清晰的去想里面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好，然后呢，我们基本上一个 RDBMS 里面该有的东西我们都有。虽然这个 project 就 project 说大不大，说小也不小，其实我们这个 project 目前有三几个 package， 然后100多个 class。对，所以其实缩小好像也很小，但是你说它很大嘛，好像也没有特别大，就是没有到 Postgres SQL 或者 MySQL 那种等级，这样。但是我们该有的东西都有写在里面，而且基本上大部分东西都是 State of the Art， 就是最新技术的写法。好，那我们也是 support 就是最严格的 isolation， 就是 theoretical 的 isolation。然后还有一点很重要，就是我们是用 Java 写。那为什么要用 Java 呢？因为你用 Java 写的话，你就不用去考虑那些 objects 都该 free 掉。这些问题，就是你那些 memory management 的问题，你就不用考虑，你就让 Java 去帮你 take care 就好，这样。好，那这是我们这个系统的架构，大概长相这样，就是我们有 storage engine 上面绿色的部分，然后有，讲错了， storage engine 下面这个格式的部分，然后上面是 query engine， 对，那所以如果你有大致看过就是这种DBMS 的 code 的话，你就会知道说其实这些基本上所有的东西都有包含进去。所有一个 RDBMS 该包含的 component， 它都有包含进去。然后右边只是有什么 transaction management 的部分，上面还有 interface 给外面的 user 去连接我们的系统，这样。好，那另外我们还有其他 project， 像什么 Vernia Bench， 那这个是一个用来 test 我们 Vernia Core 的一个 sub project， 那它里面就是 implement 一些 standard 的 benchmark， 但是不是全部，就是你会看到这边写 most of Palo， 就是我们只有写部分而已，因为我们人手不足，其实。你知道我现在听只有三个人，对，三个人要写这么多东西实在是有点困难，而且我们现在其实还有其他话就在跑，对。那我们还有自己写个 micro benchmark 是用来写 paper 用，对，虽然这边是写说做 paper 的实验，但我们其实在写 paper 用，因为写 paper 的时候可能需要做一些细微调整，然后让大家看一些效果这样。那我们还有个 project 叫做 Vernia Comp， 那这个 project 呢，它主要的目标是里面包含很多 distributed protocol。那它的目标是要 provide 一个就是 reliable 的 communication， 就是一个可靠的、
可靠的传输管道这样。然后里面还有什么 Total Water Protocol， 那这些东西因为在这，TOG 不是重点，所以就不细讲。不过这边有点要讲，就是这个东西会用在我们的另外一个 project 上面，那我们等一下会稍微提一下。那你要怎么样帮助我们的系统成长呢？我们这个系统是一个 open source 的 project， 所以你上 GitHub 可以找我们的 code。那你们可以帮我们去 test 一下里面的东西有没有问题，就是跑一下，或随便乱下一些 SQL， 它会爆炸的。然后如果发现有问题的话，就帮我们 flag 几个 issue， 然后我们看到会注意。然后再或者是你们帮我们document 一下里面的东西，就是你，尤其你下去看的话，你会发现很多 code 上面都没有做上去。所以如果你看懂那边在写什么的话，你可以帮我们就写一些 document， 然后开一些 pull request， 你可以把它 merge 过来这样子。然后还有一点可以帮我们，就是你可以让更多人知道我们的系统，就是让这个交学型的系统推广出去，这样子让大家都学会 database， 然后都会写很多东西，这样。好，那我们这个东西现在有应用在我们学校的一个资料库的课程里面，叫做CloudDB， 那这边写 database systems， 那这个是我们这个课程的网址，所以你们有兴趣的话，你们可以就是到我们这个课程去看。那我们这个课程里面有包含。它几乎每个课里面都有包含，就是影片。那影片都是我们老师自己讲，就是我们老师亲自录的影片。然后你们会去解说每个 component 里面运作的样子。那它是从 top down 这样的方式去解说，就是它是从最上面开始一个一个 component 往下去解说，说这些东西里面怎么去制作出来。然后我们也有提供作业，对。然后这个作业里面就是会有一些东西是跟这个 component 相关的，然后要去 implement 一些东西，或者是要你把一些 algorithm 改掉，改成另外一种更快的方法，这样子。对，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课程。好，那最后讲一下我们的下一步。对，我们下一步要弄一个叫 Relay SQL 的系统。那刚刚讲的 MariaDB 是一个 single node， 就在一台机器里面运作的。那我们想要，我们现在在开发一个就是叫 Relay SQL 的系统，它是一个 distributed database， 然后它目标是提供 high scalability， 然后 high availability 跟 elasticity。对，那因为时间不够的关系，我就不细讲。对，那我可能明年 course card 肯定又会投这个福利，所以你们明年来的话，恐怕可以看到我在这边讲这个东西。对，好了，那最后 pretty 一下一些，就是上面是，哦，因为我从 FreeCon 上面抓一些人的 icon 下来，所以他上面写说 pretty 他们，所以我就 pretty 一下。对，然后这个很感谢我们的老师，就是帮带我们去写这个系统，就是吴尚宝老师，然后还有我们一些前辈，一个下一个在 AP 的工作，然后另外我们自己开了新创公司这样子，然后还有我们的团队里面的两位成员，对。那下面这个是目前有 contribute 到我们这个 GitHub 的 project 上面的一些 contributor。 好，那我的演讲就到这边，谢谢各位。谢谢小三教授的分享。然后我想这个真是非常有趣，觉得说实在的，可能很多人用了刚才说十几二十年了，可能也没有像这样有系统的这种系统的了解过，但是我相信这个生意对各位有兴趣从事这类工作的来说是一个非常有帮助的一个社区。那各位有没有问题？我会问个问题吗？那你们那个 DB 有支援 MVCC？谁说的啊？你说八 D 规定的吗？对啊，没有目前是没有。我的那个，这是我们老师一直说想要做，但是我们一直没有个利益就是。对，不好意思，我们未来可能会加一句，或者是你会写的话，你可以开一个破论。哈哈哈哈哈哈！问题现在太大了。OK， 还有问题吗？敬佩难得哈，难得有人对于 database 有这么深入的一个从零开始。就大家这样的研究啊，那如果没有的话，那我们今天这个session就先到这样告一个段落。